我们来开箱盲盒喽！上次我抽到了这一只，但是因为太可爱了，所以我又买了2盒，是不同系列的。我希望抽到这一只。好，那我们来开箱喽！哦。这一只是正在研究外太空的茉莉。下一个，哇哦，好酷哦！哇哦，好可爱哦！也太可爱了吧！